我今天看了一个消息啊，说拜习会美国已经向我方啊之前有做简报，那简报的内容是怎样？因为现在在进行啊，那拜习会的进行当中有没有牵涉到台海的这些关系？大概内容是怎么样？委员，是这样，我们和美国的关系是史上最好，美国一再在各种场合都表示跟台湾的关系坚若磐石，而美国跟我们各种联系的管道都非常畅通，相关重要的负责人我们也都有来有往，所以美国跟中国当然必须要有互通，不过相关的讯息如果有涉及到我国，那我们一定都会获得知道，而且清楚掌握。是，那他说有事先有跟我们做简报，大概会谈到什么样的内容？相关拜习怎么样谈，谈怎么样子，以及相关等等，那有可以跟国会报告的，那外交部长都会跟国会报告。我们之前啊，看到共军不断的来台啊，事实上啊，大家赶得人心惶惶，好，所以如果是这是一个契机啊，我们也希望说院长能掌握这样的一个气氛的哈，多多释出善意，希望两边啊，哦，台海两岸是永久和平的。委员讲这个很有道理，我们看到中国确实军力大大成长，可是我们也看到中国人民因为没有电力，非常在寒冷中还去挖路边的木块来起火，那我们也看到中国很多地方啊，因为受到极端性气候冲击，人民也受灾受难。我相信中国政府现在应该很有能力，可以大大照顾人民。那飞机无论是多大多少，航空母舰几艘，是不能解决人民民生的问题。这个我们很期待中国在壮大的过程能记得他过去受到壮大军国的这个之害，能够减少自己。他习近平也讲过啊，中国从不以称霸，从不给外国任何国家增加麻烦，希望能说到做到。好，希望说两岸的发展啊是越来越缓和越来越和平的哈。